小谢看台股，今天台股小涨了57点，那很多股票还是以上涨为主。那这一波上涨上来，大家都在等待川普的这个关税进一步的情况，因为台湾关税税率并没有公布哦。但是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巴西跟加拿大的关税非常的高，所以看得出来，川普其实还是有在持续做威胁。但是威胁的同时呢，如果贸易谈判可以进展，其实关税税率是有机会可以大幅下降。所以对台股来说的话呢，在7月下旬，其实还是有机会再继续朝23000、24000继续前进哦。那台光电今天呢小幅拉回，但是不用太过担心，因为整体呢还是有机会继续向上垫高。那垫高的背景是什么呢？当然就是我操盘心法所强调的，如果你可以选到一档真正好的公司，那它的股价自然就值得更多的上涨机会哦。我的操盘心法所选出来所布局的股票，也开始布局咯。如果你想要知道，下半年 AI 的发展趋势会带动什么样的公司有更好的表现的话，欢迎加入我的 LINE 哦。投资靠一致，买股找谢志，我们下周见。